我穿越成了至高无上的祖龙之子。可我对祖龙说的第一句话就是：爹，龙族3年之内必亡，你应该将龙族交给我来打理。随后不等祖龙来得及反应，我直接用系统送的混沌珠将祖龙老爹囚禁，并且还往里面塞了99条粉色小母龙。祖龙见状立即大吼道：密子，你在做什么？此时洪荒正处于龙凤麒麟3族大战，龙族只需要再战一场就可称霸洪荒，你的兄弟如今都战死在了战场上，难道你还想当懦夫投降吗？闻言我直接进入到了混沌珠里，接着对着祖龙老爹开口道：爹，我要给龙族留下希望，这里是混沌珠里的空间，你在这里也可以修行的。说完我便转身走出了混沌空间，只留下祖龙在原地暴跳如雷。你这个逆子，快放我出去，要不然龙族早晚会被你祸害没的。可任凭他如何挣扎，却始终无法踏出混沌空间半步。而此时我已经回到了龙宫大殿里，接着我召集了龙族现有的所有高层，很快化形为人的众龙臣就来到了大殿，接着他们朝我行了一礼：吾等参见殿下。我坐在大殿之上朗声道：祖龙受了重伤，已经去闭关了，接下来我将全权管理龙族的各项事宜。话音落下，在场的众人皆是面面相觑，但并没有人怀疑我说的话，因为我如今只是金仙境，没人会想到我能囚禁祖龙。这时有人开口道：吾等支持殿下的一切决定，请殿下下达接下来的命令。闻言我满意的点了点头，接着表情猛然一变，我决定从明天开始退出3族战争。此话一出，众人的脸色当场就变了，一度怀疑自己是不是在做梦。见状我身上的威压猛然爆发而出，我虽然只是金仙境，但因为是祖龙的嫡子，所以仅凭血脉依然能压制住他们。接着我满脸严肃的开口道：如今祖龙重伤，我的兄长们更是全部战死，难道你们是想看我龙族彻底覆灭吗？尔等不必多言，3日之后通告洪荒，我龙族退出3族大战。就在这时，又有一人开口道：可是殿下，如果凤族和麒麟族找上门来该怎么办啊？闻言我面色一冷，尔等的废话为何如此多，还不赶紧退下？那些龙族沉默了片刻后，便纷纷离开了大殿。众人走后，我揉了揉头，没想到当一族之主这么麻烦，我只是说了几句话，现在竟然已经有些疲惫了。接着我又想到了系统奖励的先天两仪生灭大阵，这个阵法本身就是成体，我只需要放下阵法就会自动生效，而且阵眼还可以移动，这样一来我完全可以用混沌珠当阵眼带在身上，如此我在龙族领地中就能随时调动大阵之力了。想到这里我又是一阵欣喜，有此大阵在，就算是麒麟和凤凰2族联手又能怎样？要知道先天两仪生灭大阵能演化4象8卦，蕴含着生生不息的造化之力，再用混沌珠为阵眼的话，就算是大罗金仙也奈何不得。而且系统还奖励了我都天毁灭神雷，要是真打不过，一发核弹下去洪荒也该和平了。很快我就把阵法布置好了，接着我来到了一处密室中，之后我要努力提升自己的血脉，我本来就是祖龙嫡子，如果再提上一点，岂不是要跟祖龙同一的层次？很快系统就告诉我提升成功了，我只感觉身体暖洋洋的，一时间竟忍不住变回了本体，鳞片的颜色在系统力量下变得更深了，肉身的力量也跟着提升了一大截。接着我就再次变回了人形，我决定要努力修行了。就在这时，我的脑海里突然响起了系统的声音，察觉到宿主心情不错，故给出2个选择：选择1，努力修行，奖励6道轮回法，此功法可修炼至大罗金仙境界；选择2，极致摆烂，奖励称号摆烂仙人。闻言我想都没想就选择了第一个选项，接着我就直接修行起了6道轮回法。3天之后，龙族退出3族大战的消息传遍了整个洪荒。此时的西方天魔山，魔祖罗侯正在炼化诛仙4剑，听到这个消息后险些走火入魔，生死道消。他本想借着3族大战的怨念得到诛仙剑阵，要是龙族退出大战，那他的计划不就是为老先衰了吗？想到这里，罗侯冷哼了一声说道：入劫容易，想要脱身我岂能让你如愿？随后他便破开虚空不知所踪了。玉京山上的红军也不能理解龙族发生的变故，大劫既然已经开始了，那入劫之人不该出劫才对啊，偏偏现在天机紊乱，就算是他也算不到龙族那边的事情。而凤族之祖元凤听到消息后，第一反应是松了一口气，这龙族的疯子终于松口了，接下来他就能好好对付麒麟一族。麒麟一族竟敢杀我凤族的嫡系，而麒麟族却刚好相反，使麒麟怒吼道：老龙，你想退出战斗，那我战死的孩子找谁算账？你想退出我不允许。罗侯的布局巧妙又简陋，凤族杀了龙族，龙族杀了麒麟，麒麟杀了凤族，这样让3方陷入了拉锯战。如今一方想退出自然不行，转眼之间已是1000年，3族大战损伤的元气恢复了些许，但只有龙族例外，因为龙族繁衍困难，1000年的时间远不能让其恢复元气。这一天，东海之上猛然烧起了凶猛的火焰，火焰竟在海水中熊熊燃烧，而且还有无数火鸟飞驰而来，火鸟之下更有无数麒麟踏海行走。曾经敌对的凤与麒麟竟联合，片刻后，东海被火焰烧出一个巨大的深渊，龙宫竟直接裸露了出来，接着使麒麟在空中咆哮着：老龙，还不给本座滚出来！如此巨大的变化惊动了东海中所有的龙族，他们都知道祖龙已经闭关了，所以一时间众人都惊慌了起来。完蛋了，凤族和麒麟族杀上门了，这可如何是好啊？凤族和麒麟族来势太猛了，就连东海的水都被蒸发干净，他们这是要赶尽杀绝吗？更有胆子小的甚至直接瘫软在了地上。我族都已远离战场1000年，凤族竟还不愿放过我们。我高坐在主位上一言不发，片刻后我开口道：父亲虽然还在闭死关，但有我在诸位不必担心。话音刚落，一位年迈的族人突然开口道：闭个屁的死关，我看你根本就没把龙族的存亡放在眼里。接着立刻就有不少人跟着附和：就是啊，一个小屁孩凭什么管理我们？这几个说话的人都是我的叔叔，所以我第一时间没有理他们，但这反而让他们更嚣张了。1000年之前，在祖龙的带领之下，
下，凤族和麒麟族哪敢上门？就算是闭关了，但我相信祖龙心死人未改。我看傲轩是怕祖龙怪罪，所以才不敢把凤凰和麒麟族打上门的事情报上去。大殿之中的傲权傲立于中央，一身龙威震慑着众人心神，但还是有明事理的长老呵斥道：“傲权长老，你要做什么？如今大敌当前，可不是内斗的时候。”闻言，傲权放声大笑了起来，举手投足间气势尽显。尔等不知攘外必先安内吗？龙族有今日，都是因为傲轩这小子治理无能，一个毛头小子懂什么？他凭什么能坐那张椅子？就凭他是祖龙嫡子吗？本来我还想给这老家伙留一分面子，但想想还是算了，所以我直接解开了血脉之力，恐怖的龙威瞬间席卷了整个大殿。我本就是祖龙嫡子，而且又在系统作用下提升了血脉，所以我的血脉已经远远凌驾在了所有龙族之上。祖龙不在，我便是龙皇。随后我面无表情地看着傲权开口道：“本想给你留一分面子，你还真把自己当个东西了。”此刻的傲权也是有苦说不出，我强大的龙威竟让他一句话也说不出来。就在这时，东海上空的史麒麟大笑道：“老龙，你为何不敢出来？难道是怕了吗？”声音传入大殿之中后，柱子都被这强大的声望震得摇摇欲坠，有些胆小的直接被吓哭了。殿下，你快点让祖龙出关吧，不然今天我们龙族就要亡了。我看着殿中的场景摇了摇头，在这里的已是龙族强者，现在都这副模样了，更不用想其他的。突然大殿的屋顶竟直接被掀开了，一股黑色的火焰骤然升腾，这竟是12品烈士黑莲。要知道12品烈士黑莲是混沌青莲子所，可没想到却被罗侯送到了袁凤的手上，这是真心要灭龙族啊！看到我后，史麒麟狞笑了一声，既然老龙不在，那我就杀了你这个嫡子，我倒要看看他就不救了。话音落下，史麒麟反手掏出了一柄漆黑的长枪，这竟是洪荒第一凶煞至宝是神枪。所有龙族都闭上了眼睛，他们已经放弃抵抗，准备迎接死亡了。对此我只是微微一笑，接着随手挡住了那柄是神枪。仔细看，其实是一幅微小的太极图挡在了是神枪枪尖。有龙惊喜的大喊道：“是殿下出手了！”他竟单手接住了史麒麟的攻击。死而后生的龙族竟是哭声满地，他们不会想为什么我能接下史麒麟攻击，他们只知道是殿下救了他们。而史麒麟则是咬了咬牙，额头上也冒出了冷汗，这竟是阵法。龙族果然藏着后手。下一秒，自我身下大殿为中心，一道玄奥的纹路亮起，接着一张100万里的阵图覆盖住了整个东海龙族。接着我朗声道：“两族欢迎进入我的大阵。”说话的同时，我的眼睛也化为一黑一白，但最深处仍带着金光。混沌珠的力量在不断的被激发，甚至祖龙还在里面出力，但我藏在背后的手却在不自觉的颤抖。装逼固然爽，但是神枪的力量还不是我能抵抗的。平复了一下心情后，我大声喊道：“龙族听令，将力量注入身下阵图中，多注无一臂之力。”吸收完足够的力量后，一张庞大的太极图出现在了我的脚下。无极生太极，太极生两仪。下一秒，太极图飞速的旋转了起来，覆盖东海的火焰竟化作了滔天的洪水，并且这并不是普通的洪水，而是专门克制凤凰一族的阴之力量。凤族乃是太阳神鸟，天生便与火焰亲近，所以袁凤看到这海水之后瞬间大惊，凤族的人快退！而史麒麟见情况不对，早就带着族人退出了东海。刚才我之所以一直隐忍不发，就是在等着此刻降临。现在他们一个人都别想跑。下一秒，我立刻启动了阵法，阴阳颠倒下，无数海水朝着两族涌去，大量的麒麟和凤凰被海水击落，他们身体不受控制的落入到了下方的大阵中，眨眼间就化作了大阵的养料。两位始祖有心想救，但也只能够救下一部分，两族的人很快就死了一大半。我面色冷漠的单手虚握，手中的阵法之力在不间断的运转。之前的血债需要血偿，不过阵法虽强，但也只能杀一个出其不意。很快两族的人就飞到了天空上，袁凤看着所剩不多的族人，眼睛都红了。龙族繁衍困难是不假，可他们凤族又能快多少呢？这时史麒麟开口道：“袁凤和我一起破了那个阵法，他不过就是一个缩头乌龟。”话音落下，史麒麟便抬起是神枪朝着阵法刺去，刚落下的海水就被染上了血色。可就在枪尖要刺到阵法上时，阵法上突然出现了一层普通薄膜，这是由阴阳演化出的法则之力，法则之力牢牢缠住了是神枪，并且还在不断消磨着是神枪的力量。史麒麟见状继续发力，这也让是神枪上的凶煞之气变得更加激荡。在史麒麟的猛攻下，他竟短暂的破开了法则的束缚，大阵被打出一个缺口。见状，我毫不犹豫地调出了2仪生4象之力，整个东海的海水再次震荡不已。下一秒，平静的海面上出现了一个通天的龙卷风，云气与东海相接，接着天空汇聚出了无数雷云。2仪生灭包含无数演化法，而雷霆便是其中之一。见状，袁凤大喊道：“你来破阵，这雷霆交给我挡着。”说完，袁凤直奔天上雷霆而去，身上有12品烈士黑莲护身，一时间竟硬生生的将雷霆拦截了下来。而史麒麟也没有闲着，直接呼喊本族人朝着大阵缺口冲去。黑色的煞气不断侵蚀着金色法则，很快就在上面腐蚀出了一个大洞，但也仅此而已了。先天2仪生灭大阵主防御，即便是神枪也不能前进分毫，所以3族大战一时间有些僵持不下，谁也奈何不了谁。麒麟族与凤族族人见状，纷纷在半空中结起了阵法，接着攻击开始不间断的落在了先天2仪生灭大阵上。3族就这样僵持了足足100年，这期间麒麟族和凤族的攻击从未断过，但奈何先天2仪生灭大阵实在是太强了，他们根本就攻破不了。而这100年里，东海这边的灵气已经近乎枯竭了，袁凤和史麒麟也已经快坚持不下去了，而我却还跟100年前一样，反正我只是用阵法的力量而已，累了就休息。但史麒麟却知道，这样下去吃亏的照样是龙族，因为这样打下去，龙族周围的灵气会越来越差，最后变成末法之地了。就算最后龙族真守住了，龙族的根基也毁得差不多了。我在心中暗叹，不愧是一族始祖，但
其实情况却没使麒麟想的那么糟，因为阵法里的灵气还充裕得很，毕竟大阵暗合着阴阳运转，但一直这样下去确实也不是办法。就在这时，我突然想起了系统之前奖励给我的大男孩，想要和平看来只能这样了，不仅能快速结束战斗，还能立威。想到这里，我开口朗声道：“老麒麟，死凤凰，既然你们这么嚣张，那我就送你们一颗核弹尝尝。”使麒麟和袁凤闻言都是疑问，核弹是什么东西？一时间两人都戒备了起来，袁凤更是把12品灭世黑莲挡在了两人头顶，而两族的其他族人则还在空中盘旋。下一秒，东海上空突然汇聚了大量劫云，起初袁凤并没有当回事，因为这场面他见过了无数次，对此我只是在心中默默冷笑，因为都天毁灭神雷已经被我取了出来。下一秒，一道紫黑色的恐怖雷霆突然出现，恐怖的力量竟然直接撕碎了空间，这次的攻击比之前大阵的任何一次雷击都强，目标正是凤族和麒麟族的族人。两位始祖见状立马反应了过来，我的目标根本不是他们俩，而是他们的族人。轰鸣的雷声瞬间淹没了所有凤族麒麟族的身影，整个天地变成一片紫黑色，宛如炼狱。凤族和麒麟族脆弱的身体根本挡不住，雷霆轻易地撕碎了他们，充满毁灭气息的雷霆向四周肆虐着，破碎的鲜血从空中落下变成了血雨，凤族麒麟族的残肢混着血水不断落下，整个龙宫被染成了红色。等都天毁灭神雷的力量消散后，我立刻对破损的阵法展开了修补。这场核爆直接带走了两族一半的族人，我在心里暗暗惋惜，系统怎么不多奖励我几个核弹啊？而阵法里的龙族们全都傻眼了，我没看错吧？凤族和麒麟族竟然都没了，史麒麟则是双眼喷火地盯着我，他知道这场变故一定是我捣的鬼。今天过后，傲轩这个名字就会取代祖龙，成为他必杀榜第一名。但如今两族已经失去了战斗力，还活着的麒麟和凤凰皆是双眼呆滞，两位始祖没有犹豫，直接带着族人光速逃离了东海。两族刚走，我就催动阵法之力再次颠倒乾坤，把灵气法则化成了海水，以此来修补东海。做完这些后，我本想直接回店里，却看见龙宫中的龙族皆是眼神呆滞。见状，我心中一动，随后振臂高呼道：“我们胜了，我龙族胜了！”一阵安静后，欢呼声瞬间炸响，整个龙族都陷入了狂欢之中。先殿下英勇无双，先殿下神威！欢呼声持续了很久才散。我在欢呼声中回到了大殿，之前质疑我的几个长老此时都沉默了，只有傲权满脸不屑地开口道：“一个毛头小子而已，仗着祖龙留下的阵法，还真把自己当个人物。”话音落下，整个大殿瞬间陷入了一片寂静，所有人都像看傻子一样看着傲权。几个和傲权一样想法的族老没说话，但眼神也表明了立场。对此我只是满脸不屑地开口道：“傲权，我给过你机会了，你没出来保护龙族，现在我出手解决外敌，你还想怎样？”傲权闻言冷笑道：“你不就是仗着祖龙留下的阵法吗？要是没有嫡子的身在，现在统领龙族的就是我傲权。”这时又一名长老和颜悦色地问道：“傲轩啊，祖龙给你留了这么强的阵法，怎么一开始不告诉我们？”话音刚落，又一名长老跳了出来：“祖龙留下阵法保护龙族，你居然不告诉我们，还私自藏着是想干什么？这两人都是我的叔叔辈，现在一个唱红脸，一个唱白脸，无非就是想要先天两仪生灭大阵的控制权。”这时角落里一名青年龙怒吼道：“长老，你们想办什么？是殿下保护了龙族，在角落就说明他的地位很低，但他竟敢和族老对着干。”下一秒，一声闷哼传来，青年龙吐出了一大口血液，随后又一名族老站了出来，还好意思说要不是傲轩私吞阵法，我们这些人就能把凤族和麒麟族全留下。开战前是这些人，打赢了还是这些人，我真是烦了。就在这时，我脑海里响起了系统的声音，检查到宿主心情不好，故给出4个选择：选择1，你决定杀他们立威，奖励龙威和血脉提升；选择2，你决定无视不理睬他们，奖励修为提升和血脉提升；选择3，你决定囚禁他们，奖励道场天牢；选择4，你决定囚禁他们，并找绝色女子，让他们当众龙解决龙族人口少的问题，奖励道场天牢和血脉提升。看完后，我诡异的笑了笑，没想到系统如此贴心啊，竟然一口气帮我解决了这么多问题。几个族老见状都是心中一慌，这小子为什么笑得这么变态？怎么感觉腰子酸酸的？这时我面无表情的开口道：“傲权，之前我对龙族没功劳也就罢了，今天我就龙族于水火，你还是这么不识时务。”一边说，我一边释放出了血脉之力。既然你想死，那我也不建议成全你。血脉之力压在傲权几人身上后，直接让几人跪倒在了地上。接着我眯着眼睛开口道：“来人，把几位族叔请下去，关进大牢。”话音刚落，在场的众人皆是低头称是，竟无一人反驳，因为他们也早看这几个老家伙不顺眼了。原本傲权还想开口骂我几句的，却被一人一巴掌直接扇晕了过去。几人被带下去后，众人齐齐开口道：“殿下还有什么吩咐？”祖龙不在，我们只负殿下。我在心里暗暗想着，还要多谢谢两族的人啊，不然我还收拢不了龙族所有人的心啊。想到这里，我借阵法之力加深，向整个洪荒宣道：“我傲轩龙族现任族长，宣布龙族退出3族之争，凤族、麒麟族攻打龙族，受天道惩戒，降下灭世神雷。若再有犯龙族者，2族就是前车之鉴。”洪亮的声音让各方势力脸色奇变。玉京山上的红军一直在关注东海，他本以为凤族和麒麟族联手会覆灭掉整个龙族，但没想到罗侯连世神枪和12品灭世黑莲都借出去了，可两族却反而落得个险些灭族的下场。最关键的是那道雷霆，就连红军也算不出来历，莫非那真是天道惩戒？另一边，魔祖罗侯也万万没想到，他的计划竟然又失败了。怎么可能？龙族怎么会有那种力量？为什么以前不知道龙族藏了这种阵法？罗侯是越想越气，接下来他要重点关照凤族和麒麟族了。同时炼化诛仙4剑的速度也更快了。凤族和麒麟族情况相似，两族始祖带着残存族人回去后，也直接宣布闭族不出。他们虽没像龙族那样宣告退出战争，但已经被打废的他们也没了别的选择。而就在整个洪荒都在暗流涌动时，我却做出了一个大跌眼镜的决定，只因我向全龙族下令，接下来要满洪荒
慌的去找美女，而且还要连续找1000年，并且还要多找些药材补品，毕竟那可是我至亲至爱的叔叔们。处理完龙族的事后，我便继续来到密室修行了起来。修行无岁月，等我从修行中醒来时，时间已过去了几千年。外面那青年龙已等了一会了，就是他把我叫醒了，看到我后，他恭敬地朝我行了一礼。这时我这才发现自己现在还缺亲卫，看来真得找些忠心的龙族组建自己的班底了。我需要修行，不可能一直管龙族，所以要有人在我闭关时代管，完成我的命令。不过这事得慢慢来，眼前这青年倒不错，能进大殿至少前例一步路。想到这里，我开口问道：“你叫什么名字？”那龙满脸恭敬地回道：“殿下，我叫龙九。”闻言，我仔细打量了他一眼，发现龙九体内的血脉之力很雄厚，目前的修为比我略强一些。最关键的是龙九足够忠心，不如我以后就组建一个九龙卫吧。就在这时，龙九开口道：“殿下，你要的美女已经找来了。”我的眼睛瞬间一亮，好叔叔们，我要来了。很快我就见到了那些绝色美女，即便是我也被震惊到了，因为实在是太多了，并且个个都是国色天香。接着我便把这些美女带往了天牢里，她们并没有反抗，看来之前已经有人告诉他们。我刚走进去就听傲泉骂道：“蜜子，你眼里还有没有我们这些叔叔？竟然敢将我们抓起来，快放我们出去！”对此我只是挠挠耳朵，假装没听见，毕竟今天我是有好事告诉他们的。当傲泉看到我身后的美女后，忍不住咽了咽口水。傲轩，你到底想要干什么？闻言我只是微微一笑，叔叔啊，这么多年来的争斗之下，龙族损失实在是太严重了，急需大量的新生血液补充呀。你不是想要我的位子吗？我这可是给你送机会来了，帮龙族生个10万8万的孩子，那你们可就是立大功了呀。龙九在后面听得嘴角抽搐，生个10万8万，这是要玩死傲泉啊。从天牢出来后，我在想要不要给我老爹也送点美女，毕竟他可是祖龙，生出的孩子肯定不一般。但想想后还是算了，龙族繁衍本就困难，更别说祖龙的年纪也不小了。将美女分配下去之后，我就要回去继续闭关，但闭关之前我又吩咐了龙九去做一件事情。转眼间又是数千年的时间过去了，这一次则是我主动苏醒的，因为我快要突破了，如今的我快要正式步入金仙境界后期了。就在这时，龙九走进了密室。殿下，之前你让我办的事情已经办好了。闻言，我的眼中闪过一抹金光，因为我的九龙卫已经建立完毕了。接着龙九告诉我，九龙卫的另外8队人分别是祖龙在时的个精英部队的掌权者，因为我拯救龙族的事，这些喜好战斗的龙已经对我心服口服，可以说这8队人都是最忠心我的存在。而且龙九这个机灵鬼还把不信任的龙丢进了天牢，并且每个龙都在里面待了至少2个月。说完这些后，龙九告诉我，最近洪荒中出现了一个秘境，对金仙境界强者大有裨益。话还没说完，我直接拒绝了秘境邀请。开什么玩笑，秘境这玩意是最容易刷新男主的地方，我才不会去呢。龙九抽了抽嘴角，接着又告诉我，有一个小种族想要和龙族结盟，您要不要出去一次？我依然选择了拒绝，你们商量就好，我不用出去了。龙族内部的什么事情我都可以去办，但离开龙族一步这件事情我做不到。现在外面的洪荒可乱得很，我好不容易才带着龙族勉强脱离了大劫，你们竟然想着把我送入大劫中，这绝对不可能。所以我干脆开口道，和离开龙族有关的就不要告诉我了，这些我不会接的。但是龙九一直说出门，倒是让我想到了另外一件事情。现在我们龙族在休养生息，那对于其他2族不也是休息的时机？我虽然不想出门，但我也不想看着我的敌人好过，所以得想想办法。就在这时，系统开口道，检测到系统面临选择，故给出4个选择。选择1，做事不管无视他们，奖励血脉提升；选择2，趁着他们休养的时候进行偷袭，奖励修为提升；选择3，挑拨2族关系，让2族互相猜忌，奖励太古灵参；选择4，向2族送去宝物，以求修复和2族的关系，奖励2族暂时的友谊。没想到这个时候竟然触发选项，我毫不犹豫地选了选项3。系统的选项给我带来了想法，接着我开口道，龙九，你去宝库里挑选一些宝物，3天后由你前去凤族送宝，就说是龙族想和凤族化解仇怨。洪荒极南之地的不死火山，袁凤坐在凤椅上静静思考着，这数百年来和龙族那一战的场景经常出现在他的脑海中。那最后一道雷霆到底是什么情况？难道真是毛头小子说的？那是天道的惩戒吗？想到这里，袁凤眼中立马燃烧起了愤怒的火焰，都怪那雷霆让我凤族死伤惨重，不然这洪荒的霸主之位一定是我们的。一名护卫愤愤不平地开口道，我听说今天龙族派来的使者一看就是没安好心。话音落下，龙九就带着礼物走进了大殿里。龙族龙九见过袁凤。见状，袁凤脸色铁青地说道，那小儿是派你来耀武扬威来的吗？他现在看到龙族就忍不住想要一巴掌拍死对方。这时殿内其他的凤族成员开口道，始祖，龙族派人来很明显就是不安好心，直接把他杀了了事。袁凤思考了一会后否定了这个想法，毕竟2军交战不斩来使，且听这小子的目的。被杀意包围的龙九不仅不慌，反而轻松地笑了出来，因为在来之前他带了龙族的防身至宝。接着他满脸严肃地开口道，我此行是代表我家殿下而来，备了些许薄礼，希望能够化解我们2族之间的仇恨。此言一出，大殿之中顿时陷入了安静。袁凤甚至怀疑自己是不是听错了，那傲轩竟然主动给自己送礼。沉默了片刻后，大殿瞬间炸锅了，每一个凤族都红了眼睛，坚决不接受龙族的示好。有主张收下宝物的凤族刚开口就被一群杀意否定，最终还是收回了话语。龙九把殿中的情况收入眼底，表情无喜无悲。袁凤并不想收下这份宝物，刚想拒绝时，又想起了龙族那道恐怖的雷霆，如果自己不收下这份宝物，那祖龙会不会带着龙族精锐直接杀进这里，将凤族从3界彻底除名？所以他犹豫了。就在这时，有心腹传音给他，始祖，要不收下吧，只是收下宝物明面上和解，又没有什么约束不是吗？闻言，袁凤的眼睛亮了起来，对啊，他可以收下这份宝物用来恢复凤族实力，等实力恢复了再去攻打龙族不就行了？想明白后，袁凤满脸笑意的开口道，东西我就收下了，你回去吧。闻言，龙九笑得更开心了，随后便毫不
不犹豫地将宝物献了出去。从凤族出来之后，龙九片刻不停地飞回了东海深渊。接着他找到我，把事情的经过一五一十地说了出来。听完后我也忍不住笑了出来。收了就好啊，接下来就是挑拨两族的关系了。当初那场大战，史麒麟受了伤，而袁凤则因为有12品灭世黑莲的保护，所以没受伤。我就不信他史麒麟会没有怨念。再加上如今凤族收了我的礼，我不信麒麟族能咽下这口气。接着我开口说道：“龙九，接下来还有一件事情需要你去办。”你就这样。龙九听着眼中的金光不断闪烁，对我更是满眼崇敬之色。殿下，你的这个办法实在是太绝了，属下这就去办。说完，龙九就离开了龙宫，而我则是站在原地笑而不语。我让龙九去办的事情不是别的，正是散播谣言，我要将凤族接受龙族宝物的事情传遍整个洪荒，并且我还在里面加上一点料，谣言只会越传越离谱。第二天，凤族接受龙族的宝物这件事情已经传遍了整个洪荒，龙九连同九龙卫的其他人动用了他们能够动用的所有关系，在短短1天的时间里就将这条消息传播了出去。几名草木精灵聚在一起互相交流着：“哥们，听说三族大战的最新内幕了没？当年看似是龙族独自对抗两族，其实是龙凤一起坑杀麒麟族啊！你不见那一场战斗之后，凤族士族好好的，只有史麒麟受到了重伤，还有没有出现的祖龙其实是去神雷下保护凤族了。”事情很快就传到了史麒麟的耳中，听完后他的脸瞬间黑成了锅毯，而其他的麒麟更是一个比一个愤怒。始祖，我也听说了，凤族已经收了龙族的宝物。袁凤，你这个老家伙简直无耻至极！两束火焰在史麒麟的眼中燃烧，他现在非常愤怒，整座麒麟族大殿都在他的威压之下不断颤抖，大罗的气势不受控制的冲天而起。流言传播的第3天，麒麟族直接开始整顿有生力量，再次组建起了军队，但这些都是在暗中进行的。流言传播的第5天，凤族在迟钝也已经察觉到了不对，可已经太晚了，因为史麒麟已经率领麒麟大军杀到了不死火山，一时间两族纷争再起，袁凤整个人都是懵逼的状态。史麒麟，你疯了吗？我们两族受到重创，再打下去只会被别人占了便宜。说话的同时，他身后的凤族也开始迅速的整军备战。史麒麟见状更加的愤怒了：“我疯吗？老凤凰，你还有脸说这种话？你和龙族联合起来坑我，我今日过来就是要讨一个公道。”袁凤哪里还不明白，史麒麟这是听信了谣言，那些都是谣言，我凤族根本就没有做过那些事情。但是他心中明白这事情怕是麻烦了，因为龙族给他的宝物现在还在凤族里面放着。闻言，史麒麟双手交叉放在胸前道：“既然是谣言，那你敢不敢让我进你族地搜搜看？要是让我找到了龙族的东西怎么说？”闻言，袁凤皱了皱眉头：“这不可能，我们两族之前杀了那么多龙族，本来就收缴了不少龙族宝物，你怎么能区分出来？”史麒麟当场大怒：“你肯定是心中有鬼了！要是你真没和龙族勾结，怎么不敢让我搜查？”袁凤整个人都要崩溃了：“你听我解释啊，100年前的战斗，我们凤族也损失惨重，我要是和龙族勾结，也不至于搭进去那么多族人吧？”但很显然，史麒麟这个莽夫已经听不进去了，竟直接取出了是神枪指向了袁凤。见状，袁凤也是气得动了真火，直接拿出12品灭世黑莲。3人大战了3天3夜，可谁也奈何不了谁。而这件事情更是传遍了3界，麒麟族和凤族竟然打起来了，这更是坐实了谣言。我听到消息之后，更是派龙九点了3000精兵，直接去不死火山支援凤族了。谣言传播后第9天，龙族支援赶到了，龙九老远就看到了巨大的麒麟和凤凰法相，于是直接就大喊出声：“袁凤前辈，我族支援已经赶到，速速动兵和我们包围麒麟族，将他们全都留下，只要麒麟族除名，我龙族归义，这天地以后就是你凤族的天下。”听到这话的袁凤直接气得吐了血，他真是偷鸡不成蚀把米。而这些话进了史麒麟的耳朵，就是在火上浇油。袁凤，事到如今你还有什么可说的？愤怒的史麒麟攻势更猛了，身后带来的麒麟精兵直接和凤族打了起来。袁凤知道没办法，也打出了真火，两人之间的战斗打得天崩地裂，但却谁都奈何不了谁。最后足足打了1个月，史麒麟怒火消得差不多了，眼看着也拿不下凤族，就带着麒麟族撤兵了。仗着12品灭世黑莲打赢了的袁凤想拿龙族泄火，却发现那些龙族走得更快，早就没了龙眼。袁凤咬牙切齿地开口道：“龙族，你给我等着！”回到龙族的龙九刚进大殿，就见到我坐在主位上，我现在可高兴坏了。凤族和麒麟族打起来的那会，系统就已经通知我任务完成了，先天灵身直接被我取出种在了闭关密室外面。现在我的修炼速度直接提升了10倍，预计只需要10年，我就可以突破到金仙境界后期了。照这个速度，以后脚踩红军拳打罗侯不是梦。而龙九把消息带回来后，其他人个个都对我佩服得五体投地。麒麟族、凤族本就受了重创，再打上这么一场，恐怕没得1000年根本恢复不了。只等祖龙闭关结束，我们龙族就将成为洪荒世界的霸主。我听到这些话只能笑笑，霸主还早着呢，现在才是大劫的第1阶段而已。当3族退出历史舞台后，将是红军和罗侯大战，那一战过后会出现胜量，大罗在洪荒世界就不再是顶尖势力了。一想到红军还会再分宝延分宝，我就头疼。要是红军盯上龙族怎么办？就在这时，系统的声音再次响起，检测到宿主所面临的危机，故给出4的选项：选择1，收服3清成为自己的班底，奖励天道的敌视；选择2，收服女娲成为自己的班底，奖励称号神勇无惧，血脉提升并获得先天道体；选择3，收服鲲鹏成为自己的班底，奖励鲲鹏法，拥有鲲鹏的变化能力与阴阳术法；选择4，收服孔宣成为自己的班底，奖励扶桑树1棵。闻言，我直接无视了前3个选项。3清和女娲未来都是圣人，我去收服他们无异于找死。而鲲鹏虽然不是圣人，但他未来也是准圣大能，更是妖族的教化先师，所以我的选择只有孔宣了。而孔宣可是袁凤的孩子，我要是收了他，那可就太有意思了。凤族东方的万里之外，有座4面环海的山峰，这里灵气低迷，根本就不是仙人会选择的地方。
我站在高山皱了皱眉，按理说孔宣也是元凤的孩子，待遇不该这么差吧？这里离不死火山远得很，一般的凤族都能住不死火山，更何况是元凤的孩子。看来这里面还有隐情。一边想着，我又转过头看了看身边的龙九，神色非常的不满。因为在来之前，我奖励给了龙九一身的先天灵宝，毕竟我堂堂龙族之主的护卫不能太寒酸。可我没想到这家伙这么老实，得了灵宝竟然藏了起来，根本就不敢穿啊！龙九看到我不满的表情后，立马单膝跪在了地上。殿下，属下真是不习惯穿的那些，绝对不是对殿下有意见。见状，我摆了摆手，随后便迈步上山。到了山顶之后，我又皱起了眉，因为这根本就不是元凤之子该有的待遇了。因为山顶上都是人为栽种的竹子，虽然每一株都是灵植，但都很普通，增长的灵气也很有限。而在竹林中有一间竹屋，看起来就很简陋，这很有可能就是孔宣的住处。心说，难道他和凤族有矛盾吗？要真是这样，那收服孔宣就有戏了。在我记忆里的洪荒世界，孔宣是在大劫之后才有消息，现在还真说不准他在干嘛呢。就在我思考的时候，一个年轻男子从竹屋里走了出来。两位是什么人？来这里是有什么事吗？孔宣原本是在修行的，却感受到了两股陌生的气息。原本他还以为又是凤族的人，没想到却是两副生面孔。但不管如何，被打扰到修行的孔宣很不爽。如果你们是迷路的话，那就赶紧滚出这里。龙九闻言当即就怒了，你怎么和我家殿下说话呢？给我放尊重点。说完，不等孔宣做出反应，龙九直接就要动手。眨眼间，山顶上乌云汇聚，眼看就要大雨倾盆，可突然一股热浪席卷而过，乌云瞬间就被驱散了。随后孔宣愤怒地质问道，这是我凤族的地盘，你们龙族过来干什么？接着他身上爆发出了一股强横的气势，竟跟龙九的修为不相上下。见状，我的眼睛顿时一亮，看来自己的选择果然没错。要知道这山上的灵气少得很，孔宣有这种实力确实很不错了。想到这里，我开口说道，初次见面，我先来的自我介绍，我是龙族如今的代族长，也是你未来的主人。话音刚落，我就发现孔宣在用一种看傻子的眼神看着我。孔宣显然不信，就你是龙族代族长啊？就凭你们金仙境界的修为还想收服我，真是不知道哪来的自信。闻言，龙九当即大怒道，大胆！殿下如今是我们龙族公认的代族长，收服你是看得起你。说完，孔宣神色终于变了，但他身为元凤之子也是有几分傲气的，所以当即就要拒绝我。见状，我抬手打断了他，别急着拒绝，要是你跟了我，修行资源管够。谁知道孔宣却是嗤之以鼻，你看我这仙山的千余颗灵主，岂会需要你那点修行资源？在孔宣看来，他的这座仙山已经是非常好的环境，毕竟他从修行开始也没见过多少世面。我在心里暗笑了一声，接着随手一挥，无数的灵植瞬间掉落了一地。接着我似笑非笑看着孔宣说道，这些万年灵植够不够你修炼？孔宣的喉咙不自觉地动了一下，眼前这个龙族手上竟有这么多好东西。但想了想，孔宣毫不犹豫地摇了摇头，凭这些就想收服我，你也太看不起我孔宣了。说完，孔宣强忍着不让自己去看那堆灵植，你还是回去吧，我是不可能答应你的。我无奈地摇了摇头，话是这么说的，但你能不能把咽口水的动作打一下？不过在砸钱这事上，我是没有一点心疼的，毕竟祖龙攒下来的家产有不少。所以我再次挥手，万年灵药像不要钱似的从我袖子口往外冒，很快就形成了一座灵药大山，浓郁的灵气扑面而来。孔宣人直接傻眼了，他活了这么多年，还是头一次见过这么多灵药。孔宣在心里暗暗想着，要是有这些东西的话，那我的修行速度起码能提升10倍，到时候就能让父亲高看我一眼了。一想到父亲，孔宣的眼神竟再次坚定了起来。我不可能为了这点灵药就跟龙族混了，元凤可是我的亲生父亲啊！想到这，孔宣竟直接背过了身，选择不看那些灵药，眼泪也不争气的从嘴角流了下来。见状，我满是遗憾的收回了灵药，不愧是往后的洪荒大能，此等心性果然令人敬佩。但接下来孔宣又补了一句，想让我臣服于你也不是不行，但是得加钱。闻言，我差点没笑死在原地，什么狗屁大能，原来是一个加钱居士啊！随即我轻笑两声，开口道，除了这些灵药之外，我还可以再给你10件先天灵宝。闻言，孔宣毫不犹豫地喊了一声，爸爸，收我一拜。龙九和我头顶同时浮现出一连串问候，这是干嘛啊？孔宣也愣住了，他没想到自己竟然把心里话给说出来了，但他很快就忽略了刚才的尴尬，因为那可是10件先天灵宝啊！要知道他目前为止连后天灵宝都没见过，但他不知道的是，我本来还想说更多的10件，就是因为顺口才说出来的。大丈夫一言九鼎，既然已经说出口，那我孔宣认了。闻言，我脸色古怪的说道，那我可以不当你父亲吗？你以后就叫我主人吧。孔宣神色不自然的说道，知道了，主人。对此我却是不以为意，时间长了之后，他总会慢慢习惯的。接着系统就告诉我任务完成，扶桑树已发放。闻言，我立即查看起了系统空间，发现系统给的扶桑树其实是小树苗，之后我还需要自己培育，但这些都无伤大雅。要知道扶桑树在洪荒可是很特殊的存在，这是太阳升起之地，也就是3族金乌休息的地方，而3族金乌还有一个母亲，那就是太阳女神西河大神。孔宣愣愣看着我，他没想到我竟会如此高兴，第一次他感受到了被人重视的感觉，明明身为凤族，没想到竟会被一个龙族看中。想到这里，孔宣心中更是感动至极。此时我也缓过神来，但很快我又想到了一个问题，系统，如果孔宣之后背叛我怎么办？系统让我放心，因为在孔宣决定臣服的时候，系统就已经跟他签订契约了。闻言，我这才放下了心，随后便带着龙九和孔宣离开了这里。而我并没有第一时间回到龙族，而是带着孔宣来到了不死火山。巨大的孔雀在天空招摇而过，落入了所有凤族族人的眼中。只见孔宣居高临下的喊道，凤族的穷鬼们，爷爷走了，可别太想我。接着他翅膀震动，掀起了狂风，狂风带动着不死火山的火焰朝着山内冲去。凤族人脸色阴沉地解决了火焰，此时他们也认了出来，他竟是元凤的子嗣。接着有眼尖的凤族人喊道，你们看那家伙背上是龙族的傲轩啊！此话一出，瞬间点亮了众目，堂堂元凤子嗣竟做出这种事，简直天怒人怨，厚颜
颜无耻。凤族族人义愤填膺，恨不得把天上的孔雀打下来，但他们又不敢。现在的凤族谁都招惹不起，刚在龙族手下吃了亏，又和麒麟族结怨，就算留下傲轩又能干什么？而且祖龙可是还活着呢。我在孔轩的背上居高临下的想着，我就爱看你们恨不得杀了我，又拿我没办法的样子。接着我对孔轩说道：走吧，我可爱的小凤凤，跟我一起回龙族吧。但元凤子嗣成为龙族坐骑事情，还是在短短2天的时间传遍了整个洪荒。原本史麒麟还怀疑之前的事情是龙族挑拨的，但现在却是实锤了，龙凤两族竟真的联合了，否则元凤子嗣怎会给傲轩当坐骑？而就在我回龙族的路上，我突然感受到了属于罗侯的气息，我不敢担当，赶紧催促着孔轩回到了龙族。回到了龙宫中后，我在闭关的庭院里小心翼翼地种下了扶桑树。扶桑树是神树，对飞禽有着莫大吸引力，就连我都感受到了一些引力，而且作为神木，它还有连通万界的功能，但我现在还摸不清连通万界指的是什么。这么思索间，我注意到扶桑树突然垂了下来，抬头一看，额头瞬间爬满了黑线。原来我一时不注意，孔轩竟然爬上了树，要不是他知道分寸，就他的体型恐怕要把扶桑树直接毁掉。我满脸无语的开口道：赶紧给我下来，现在的扶桑树还没成长，别给他压坏了。闻言，孔轩低着头从树上走了下来，很显然扶桑树对他的诱惑特别大。接着孔轩问道：主人，那我以后能不能住在龙宫里？闻言我直接愣住了。要知道孔轩虽然已经臣服于我，但说到底还是凤族的人，现在竟愿意住在龙宫，可见扶桑树的诱惑有多大。想了一下，我就同意了。系统约束下的孔轩是绝对忠诚，待在龙宫也能更好的保护我。见我同意后，孔轩瞬间大喜过望。接着我又问出了心中一直疑惑的问题：你身为元凤之子，为何却住在不死火山外？闻言，孔轩身体明显僵硬了一下，沉默了一会儿后才开口道：元凤他就是一个混蛋，原来他的母亲不属于凤族，只是元凤的侍女，所以孔轩的血脉天生就不纯粹，这也招来了元凤的不满。又因为自己的孩子多，所以元凤干脆直接把孔轩赶出了凤族。闻言，我表面装作同情，但内心却欣喜不已，因为孔轩的血脉虽然不高，但修行资质可是上乘的。想到这里，我的脑海里当即冒出了一个坏点子：孔轩，你想不想报复一下元凤？孔轩愤愤不平地说道：主人，我当然想啊，要不是打不过元凤，我早就杀上凤族了。我示意他稍安勿躁。接着我缓缓说出了自己的计划，其实就是想让他用身份给凤族找点麻烦。谁知孔轩听到后眼睛却冒起了金光：主人你不用说啊，那老凤凰的私生活可是乐呢。孔轩越说眼睛越亮，要是我把这些捅出去，他的老脸算是丢尽了。听完元凤的事迹后，我的嘴角上扬了起来。既然你元凤管不了自己，那就别怪我无情了。时间又过去了3天，关于元凤的事迹传遍了整个洪荒。一处仙山上，有几个化了形的生灵讨论着：听说了吗？元凤竟然喜欢女装，真不敢想元凤那个5大3粗的模样穿女装是什么样子。玉京山上红军听到消息后差点走火入魔，我特发：元凤竟然喜欢女装，找那么多侍女都是掩饰。接着孔轩亲至麒麟族上空：麒麟族的诸位，今天我有秘密要说，还希望你们帮我主持公道。下方的麒麟们闻言一愣：你一个投奔龙族的叛徒，来我麒麟族干什么？孔轩在天上摆尾巴说道：我可不是叛徒，是看不下去元凤恶行才弃暗投明的。元凤老东西坏得很，他看是招揽很多侍女，其实背地里却是……接着孔轩就被史麒麟请进了麒麟殿里，没多久就传来了史麒麟大笑的声音。原本被龙族凤族坑的史麒麟是满心的憋屈，现在也全部消散了。与此同时的不死火山，元凤刚出关就看到族人满脸丧气的脸，在得知事情的经过后，元凤的脸当场就绿了，一巴掌直接把面前的桌子拍成了碎末。当得知是自己的亲儿子散播这些谣言的时候，元凤差点就晕了过去。只因孔轩不仅说元凤穿女装，还暗搓搓的表示元凤有的儿子其实是别人的种。原本就有伤的元凤，在听完这些后直接喷出了一口鲜血，下一秒竟直接昏了过去。而此时的龙宫里，系统又给我提供了3个选择：选择1，重新参与龙汉大劫并一统洪荒，奖励天道注目和红军有爱的抚摸一头；选择2，什么都不做，率领龙族摆脱大劫，奖励祖龙骨灰盒1个，修为提升至大罗金仙境界；选择3，广撒金钱多行善事，帮助祖龙清除自身业力，摆脱入劫之人身份，并奖励神通6道轮回剑法。闻言，我毫不犹豫地选了选择3。第一个就不用说了，参加龙汉大劫只有死路一条，而选择2更是不行，祖龙早晚要出来的，到时候他肯定要梦死我这个不孝子，所以选择3对我来说是最合适的。接着我的脑海里就出现了6道轮回功法，看完之后我的眼睛一亮，只因6式剑法的每一式都有独特的功效，一招剑法就能掌握4级轮回，但我现在还没有趁手的武器，所以必须想办法搞一把了。对此我也是丝毫不担心，因为龙族可是第一土豪族，不说极品先天灵宝嘛，就算是先天至宝应该都有几个，所以我当即让龙九带我去了龙族宝库。而让我没想到的是，宝库竟然就在我闭关密室后面的下方。想想也是，祖龙这么贪财的一个人，宝库肯定是要放在自己身边才放心啊。这时龙九开口道：殿下不知道也正常，因为祖龙当初怕你败家，所以就没给你说。闻言我头上瞬间爬满了黑线，原来所有人都知道，就我这个亲儿子还一无所知，真是气煞我也。之后龙九又告诉我，这密室一共分为3层，真正的好东西就藏在第3层，但需要祖龙的血才能进去。很快他就带我来到了第1层，然后我直接傻眼了。虽
虽然密室不是很大，但架子上却堆满了储物法宝，甚至还有不少东西直接丢在了地上。我忍不住咽了一下口水，难怪祖龙不告诉宝库的位置，这谁能忍得住啊？我甚至有一种错觉，单凭宝库的第一层就能把凤族直接买下来。这时龙九苦笑着解释了一声：“殿下，您平时吃的那些零食就是从这第一层拿的。”随后他就带我来到了第二层，这里跟第一层差不多，只是储物法宝更高级了。进入这以后，我明显感觉到有阵法的存在，而且级别还不低。之前我还合计着，为什么龙族没有阵法呢？原来全部祖龙用在宝库这里了。这老龙可真是一个守财迷啊！将我带到位置后，龙九便告退离开了这里。而第三层因为没有祖龙的血，所以我现在还进不去。我环顾四周看了一圈，决定去混沌珠里给老爹放点血。像我这么孝顺的孩子，他肯定非常乐意吧？我笑了笑，直接闪身进了混沌珠。老龙，我来看你了。混沌珠里时间过得和外面一样快，祖龙在里面都待了上千年了。祖龙听到我的声音，庞大的身躯瞬间飞到我面前，大喊一声：“逆子，快把我放出去！”混沌珠在我手里，他想出来给我同意才行。祖龙深吸一口气，蛊惑道：“轩儿，你到底想干嘛？放我出去，你要什么我都给你。”我说：“老爹，你可别多想，你儿子我现在在龙族可是老大，号令龙族谁敢不听啊？您老就安心在混沌珠里待着吧，等我遇到打不过的敌人啊，还得靠您帮我拖时间呢。”祖龙气得差点背过气，鼻息呼出狂风。我说：“老爹，我这次来可是有正事的，你就不想知道现在的龙族啥样了吗？”说罢我一步跳开，用混沌之气弄了个光幕，光幕上放的就是我收拾奥全书他们的画面。祖龙看完勃然大怒的喊：“你这个逆子，连你族书都不放过！”接着他又看到我把奥全他们当众笼养，轰的一声，祖龙粗壮的尾巴直接把光幕砸碎了。我说：“老爹，你生这么大气干嘛？我这么孝顺的孩子，凤族、麒麟族可都找不着，龙族在你带领下，我那些哥哥都战死了，就我心系龙族江山，把血脉传承放第一位，多难得啊！”祖龙眼睛都气红了，死死盯着我说：“你可真是我的好儿子。”凤族呢？还有麒麟族，元凤和史麒麟可不是好惹。我笑着耸耸肩说：“凤族我派人送了一大堆礼物过去，我们两族就和好了。”祖龙听后脑子里全是龙族低三下四的样子，气得眼睛都要喷火了。“逆子，你给我去死！”轰的一声，巨大的龙尾拍下来，但我瞬间就消失了，出现在另一边。轰轰轰，祖龙疯狂攻击，可根本摸不到我一下。我接着添油加醋说：“前2天我不是从你这拿了不少东西吗？我都送给孔宣了。你可能不知道孔宣是谁，那可是元凤的亲儿子。”祖龙气得说不出话，一口血喷出来，染红了一大片混沌空间，竟然被我气出了内伤。我挥手收走那些血，出现在他面前，还得意地晃了晃手里的血。“父亲，我最近缺钱，龙族宝库里的东西我就帮你接管了。”说完我直接离开混沌珠，不管祖龙在里面怎么咆哮，我笑着回到宝库，把手里的血伸到屏障前，果然屏障裂开了一道口子，走进通道，夜明珠一颗颗亮起来，我才看清这通道全是玉石做的。顺着通道走了一会儿，推开一道门，终于进了宝库第3层。这里比前2层还要大，堆得满满当当的，全部都是后天灵宝。我专挑能疗伤和提升修为的灵药，全往混沌珠里丢，随便装了2座小山，连1%都不到。接着我往前走，宝库还有第4层，第4层可比第3层华丽多了，像个方正的大殿。不远处还有去第5层的楼梯。之后我好奇地推开第3层北边一扇写着典籍的门，看到里面场景，我瞬间僵住。本以为会是图书馆，没想到是一块块会发光的法则石碑。接着我走进写着灵宝的门，这大殿也不小，地板是灵玉，墙上贴着画，连画都是宝贝。我服了，有这么多先天灵宝，你打仗时怎么不带？知名的就有好几十件，左边是八景宫灯照明，右边是玉虚琉璃灯，我还看到了青莲宝四起、女娲的红绣球、4象塔等等。所以说红军分宝其实是打劫了龙族，真是一个幸福的烦恼啊！我无奈摇头，把这些先天灵宝全收进混沌珠，放在这儿哪有我的混沌珠安全？我真的是一片痴心为龙族啊，怎么就没人懂呢？接着我走下第5层的楼梯，这里空荡荡的，只有阵法纹路发着光，那是祖龙印。算了，做人留一线，日后好相见。祖龙印我就不拿了，免得那老家伙出来跟我拼命。另一边混沌珠里，祖龙气得抓狂：“逆子，你给我出来，把东西都放回去！先天灵宝你都敢拿，你把我当什么？逆子啊，你还要送美凤祖，你迟早败光龙族啊！”长呼一声后，祖龙就没声了。堂堂龙族之祖，硬生生被我气晕了过去。这时系统提示音又响了起来：“宿主已是洪荒第一富2代，身边怎能没有侍女？选项1，收服一位9分神女做侍女，可在女娲西王母西河里选，奖励赤霄剑。选项2，大人全都要，收服9分以上美女，每收一位结算1次奖励，奖励随机。选项3，不收侍女收男士，奖励随机，得称号洪荒独行者，得技能100%被发好人卡。”我刚回到心愿的，又触发系统了，还好我打开了龙族宝库，不然又要错过奖励了。我直接选了选项1，我对男人可没兴趣。选项完成，开放新功能，可检测面前生灵的容貌分。我一愣，问我多少分，系统回答说宿主颜值8 2分。我又看向院子里修炼的孔宣，问孔宣多少分，系统说7 4分。我现在比前世所有明星都帅，血脉提升后更俊了，居然没到9。我对9分女子更好奇了，女娲西王母应该可以，3霄不知道行不行。难得系统出选项，去太阴星找找看。当好系统奖励了扶桑树，不怕他拒绝。我走过去叫醒孔宣，让他跟我出趟远门。西河住在太阴星路是远了点，好在孔宣速度不慢，有神通加持几天就到了。落到太阴星上，我四处看了看，孔宣倒是第一次见这场面，一副没见过世面的样子。我摸了摸下巴，心想到了太阴星怎么找西河呢？边上的孔宣主动请缨，下一秒他深吸一口气大喊：“西河女神，我家主人来接你回家啊！”很快远处传来清冷的声音：“哪里来的登徒子，在我太阴星上大喊大闹！”等西河出现在面前，不用系统说我也知道他绝对9分以上。西河走近，一眼就认出了刚才喊话的孔宣，直接打上登徒子标签，然后开口说：“不知
两位特意来找我有何事？我回过神来，问过系统，果然达标了，然后回答说初次见面，我是祖龙嫡子傲轩，如今的龙族之主。西河妩媚一笑的说道，我听说过你，这些日子龙族在洪荒可是出尽了风头，不过说自己是龙族之主，是不是早了点？祖龙不是还在闭关呢吗？我懒得解释，转而说现在祖龙不在，不是吗？龙族的宝库可都归我管了。西河说，那公子找我什么事？大姐可跟我这小女子无关。我直接挑明了说，当然不是大姐的事儿。你看嘛，我堂堂龙族之主，出门连个侍女都没有多掉价，所以我想收你做我的侍女，不知道你意下如何？孔宣在边上暗竖大拇指，主人就是猛，敢这么直说，话的别人西河早不理了，但谁让我颜值高呢？他居然没直接翻脸走人，说公子说像的吧？谁不知道前阵子龙族收了好多美女入宫，难道不是公子的意思？我说你跟我回去就知道那是不是？你和他们可不一样。顺带一提，我前些天得了的宝贝叫扶桑树，不知道你想要不想要？我一挥手，扶桑树就出现在了面前。西河大吃一惊，他没想到扶桑神树竟然在龙族手里，还在我手里。我意思很明显，答应做侍女这树就被他。扶桑树能沟通3界转化灵气，在树下修炼速度能快10倍100倍。西河心想，当侍女又不是卖身，本来想拒绝，现在犹豫了。看他犹豫，我一伸手拿出一条轻纱，如果你同意，这条佩帛也是你的。这便是和西河身上袖口垂落的轻纱同样的装饰，不同的是这一条可是一件先天灵宝。西河眼睛都瞪大了，随手就送先天灵宝。龙族纨绔果然名不虚传，他还有点不信的问我，真的要送给他吗？我说当然，就算你拒绝他也是你的，但当了侍女合适的先天灵宝少不了你，后天之宝你要多少有多少。我可说了，龙族宝库都归我了。孔宣默默补刀说，主人对你可真好，收服我的时候一件先天灵宝都没给，刚见面就送你，多看重你啊。西河更动摇了，刚见面就送先天灵宝，以后肯定更多吧。修到至今他一件先天灵宝都没有了，但又一想后摇摇头说，现在可是亮劫，我不想因为龙族卷进去，凭我这修为亮劫里活不下去了。孔宣赶紧帮腔说，这有什么好怕的？龙族都退出亮劫了，你当主人的侍女还能受影响不成？西河又说，可是凤族和麒麟族。孔宣不满地哼了一声，我可是元凤的亲儿子，我都在龙族们，你怕的啥？我微笑着开口说，好了孔宣，别太逼人家，这事儿讲究自愿，你要担心我们定个时间，亮劫结束前你随时能走，亮劫结束后我再给你一次选择的机会。孔宣听的眼睛都瞪圆了，不敢插嘴。西河也瞪大了眼，显得有点可爱，他太惊讶了，这条件太宽松了，相当于白拿东西跑路都行。西河问我这话当真吗？我点头说当然，不过你要答应的话，前100年不能离开，东西刚到手就跑可不行。西河心想，就算前100年不能走也很宽松了，于是接着问那先天灵宝呢？听他这么问，我笑了，看来是真动心了。然后我说，先天灵宝这条给你，100年后再给一件，如果你愿意继续当侍女，还有先天灵宝，100年内扶桑树归你，但你要走树得留下。西河听后更吃惊了，心里彻底动摇，赶忙说了句我同意。说完他脸微微发红，给别人当侍女他还是头一回。缓过神来，西河说还有个条件，他说我不能对他做太过分的事，不然他会直接走。我挑了挑眉，本来也没想干啥，毕竟强扭的瓜不甜，但还是调侃着说，这点你放心，我的小娘子。西河一听这称呼，脸瞬间红透了，看他这样子，我嘻嘻笑说，以后就叫我少爷吧。这时系统提示来了，恭喜宿主选项完成，收服西河神女，获得特殊奖励神剑太初。当我看到太初的介绍后，眼睛都瞪大。画面来到1年后的龙宫里，我舒服的枕在西河腿上，西河脸色通红，腿上的感觉让他很不适应，吃着西河包好的葡萄，我睁开了眼，看到他的小下巴和嘟起的嘴唇，于是我问他怎么，我的小侍女有心事了。西河摇头否认说，就是枕久了腿有点酸。我轻笑一声，手撑在他大腿上，吓了他一跳。西河脸红红的，他本来性子清朗，可在我面前根本冷不起来。撑一下，太初神剑该温养了。我坐起身，伸手一招，一柄青色长剑从扶桑树下飞来。1年前拿到这把太初时，可把我吓了一大跳。系统说这是我的半生灵宝，是穿越过来的我的灵魂半生宝物，上限高得很。虽然现在只是先天灵宝，但感觉和混沌珠很像，说不定是没长成的混沌之宝。所以这1年来我都在温养它，而且我的法力能自动循环，随时吸收灵气，吃饭睡觉走路都在修炼。我握着太初走到扶桑树前，先天灵身也种在附近，灵德互相促进，扶桑树长得很快，现在都2米高了。春风一吹，树上开了3朵花，我在树下舞起剑来。春夏秋冬4季轮回，雨雪纷飞，小小庭院里景色变幻。旁边看着的西河捧起一堆雪，眼神诧异。等我收剑，他才开口问：少，你的剑法练成了？我欣喜地说：没错，6道轮回剑法总算入门了，不过现在只能演化4季变化，生死还不行。西河好奇地问：这剑法我从未见过，龙族也没有，是你自创的吗？我立刻否认说不是，我另有师承。这时系统提示音又响了，龙族退出大劫，但不该闭门封锁，身为穿越者请做出选择，一维持现状守住龙宫，奖励血脉提升；2保龙族大革命推翻血统论，奖励称号革命者，奖励血脉废除，奖励成就我推翻我自己；3岛东海大开发，龙族守着东海却不知3仙岛，请找到蓬莱仙岛，奖励称号开荒者，奖励九转玄功。第一个选项直接跳过，奖励太守。第2个改革推翻血统论，我在心里骂了句狗系统，现在龙族血脉最强的就是我，改革完是不是连我也宰了？果然只有选项3靠谱，有称号还有九转玄功练体功法。龙族肉身本来就强，再加练体功法，巫族那群憨憨也得靠边站，而且找蓬莱仙岛现在还没人发现，岛上肯定遍地是宝，又能充实宝库，一举两得。想罢我喊了一声龙九，守在门外的龙九立刻进来，我让他把东海地图拿来，选了系统选项后，蓬莱仙岛的位置我就知道了。我在地图上做了标记，随后把地图交给龙九，让他去找几个修为高的人，让敖广提前探路。虽然我们退出大劫了，但这是很重要，务必小心。听到我特意嘱咐，龙九面色凝重，心里警惕起来。第2天我重温了几遍系统给的计
记忆，带着龙九和1000精兵直奔蓬莱仙山。这次出行不同以往，东海大开发计划还没公布呢。龙宫东边几万里外有3座成品字形的小山，每座才几百米高，灵气也少。今天却来了上千龙族，见我到来，守在周围的敖广现身行礼。殿下，您地图上圈的位置我们啥也没找到，只有3座普通小山，这都在我意料之中。敖广只来1天，本来就没指望他们找到。蓬莱仙岛有先天禁制，看起来就像普通小山，要不是有系统，我都不敢信这就是传说中的蓬莱仙岛。按系统提示我调动法力，和面前的先天禁制不明，一个不大的灵气门户就在眼前打开了。龙九和敖广震惊地看着这一幕，门户后面浓郁的灵气扑面而来，完全不亚于龙族宝库。敖广咽了口水问殿下，这就是您说的蓬莱仙岛吗？龙九也激动起来说，刚开门就这样，进去后灵气还得翻10倍100倍，要能在这修炼，100年内我就能突破。我说别愣着了，快进去。说罢我便第一个进去，仿佛到了另一个世界，眼前景象清晰起来，是座高耸入云的山峰，少说上万米高，灵气浓的扶桑树下都比不了。刚进来我就感觉境界瓶颈松动，这趟来的太值了，那是浮云草。龙九惊讶地喊出来，还是100万年份的浮云草，这种没啥用的都能长100万年，珍贵灵药还得了。目光从灵草移到周围树木，果然大多是先天灵根，这些树要是结果，就是一大批先天灵药啊。敖广苦笑着说，殿下我不敢下脚了，这里的灵药长得跟杂草似的，大多都是10万年起步，100万年的也不少。龙九和敖广都忘了来干嘛，愣在原地满眼不敢相信。我笑着摇摇头，懒得劝他们，直接往山顶走。进蓬莱仙山后，就感觉山顶有东西在呼唤我，我没选择飞上去，怕错过好东西。随着我前进，山上真出现了一条小路，玉灵果，口感不错，拿走。火蛇草，火属性灵药，罕见的100万年份，好像快有灵智，那就算了吧。走到半山腰，眼前出现一条小溪，溪水也含着灵气，我没在意，别人见了可能还要感慨一番。溪水灵气堪比万年灵药，越靠近源头灵气越浓。一路走到山顶，看到溪水源头，我终于也绷不住了，瞪大眼睛，一副没见过世面的样子。山顶上有个圆池子，就是溪水的源头，但让我震惊的是池子中央的白色莲座，除了颜色，它跟我见过的12品灭世黑莲简直一模一样，那它的身份就呼之欲出了。12品金氏白莲竟然在这里，它和灭世黑莲是死对头，作用相似却相反。防御力不用说，还能稳固元神，净化一切。洪荒里的诅咒、毒物、心魔它都能净化，还能当镇压气运的宝物，更是先天防御至宝。最关键的，我眼前这个是完整的，有莲子有莲藕的金氏白莲。这趟蓬莱来的太值了，完整的金氏白莲，红军见了都得眼红。还好我来得早，不过我现在修为不够炼化它，先放着让它再尝尝，等我修为高了再来拿。我走进了捏了的法诀，调动阵法之力，想保护这片白莲。可就在我调动阵法时，突然出了变故，只见2道流光从白莲上飞出，直冲我而来。我一时没反应过来，流光就钻进了我身体里。我稍微一感应，顿时乐开了花。万万没想到还有意外之喜，那2道流光现在躺在我识海里了，一件是造化玉蝶的碎片，另一件更让我吃惊，居然是开天斧的碎片。回到山下，龙九和敖广居然还在山脚没上去。我笑笑没说话，把他俩带出了蓬莱仙山，留下龙族镇守附近。我就带着敖广和龙九回了龙族大殿里，群龙再次聚集，很多不知情的龙交头接耳，猜我想干嘛。经过上次大战，龙族都服我了，不服的都在大牢里享福呢。所以就算我后来大手笔收拢凤族，拿宝库宝贝到处败家，也没人敢吱声。这次又被召集，他们还以为我又要败家。直到我落座，这些龙族精锐才七嘴八舌议论起来。有龙开口问道，殿下找我们来有啥事啊？我说放心，是为龙族发展的大好事。然后把蓬莱仙山的事一说，大殿里瞬间炸开了锅。有龙惊讶地问，殿下您说的都是真的吗？敖广直接把质疑的对了回去，说当然，殿下还能骗你们不成？龙九也证实到，殿下说的都是我们亲眼所见，那仙山确实遍地珍宝啊。得到证实，群龙更激动了，这是我龙族的机缘啊，称霸洪荒指日可待。我笑着打断他们说，诸位，那宝山的好处还不止这些，现在山上灵药乱长，互相影响，如果我们好好规划，蓬莱仙山就能源源不断给龙族提供灵药。我一句话调动了所有龙的热情，不过他们也困惑了，一群龙马懂种地了，我要开发蓬莱，可不是做一锤子买卖，竭泽而渔可不行。详细计划我已经告诉敖广了，你们出人就行，除了仙山周围海域我也有安排。这次计划就叫东部大开发计划，只开发蓬莱仙岛，别人一看就知道有鬼，不怕贼偷就怕贼惦记。要是红军那不要脸的看上，现在的我可惹不起。这时系统提示来了，选项完成奖励发放。话音刚落，一股力量突然灌进我身体，直接冲开了我的境界瓶颈。我脸色一变，顾不上店里众人，闪身冲进后殿密室。我无力吐槽炼体功法为啥直接发啊？不用我领的吗？系统的力量在我身体里自己转起来了，我只能集中精神专心突破。和当初剑法不同，九转玄功一发放就直接到了第一转的水准。他不修元神，只练肉身，练到极致，一身白力能改天换地，实打实的以力镇宝。磅礴的力量像蛮牛一样在我身体里横冲直撞，经过的地方身体就像重组了，肌肉变得更合理。我本来就是祖龙嫡系，肉身强大，被九转玄功加强后，肉身力量都能赶超巫族了。我取出大量灵药堆成小山，灵气像江水一样涌来，把我整个人都裹住了。只花了1天，因为我底子好，直接练成了第一转，功法开始自己运转。在系统力量带领下，又冲开了第
第二转的大门，力量增长消耗了巨量灵气，我的身体像黑洞一样吞噬灵气，影响范围冲出密室，扩散到院子里。幸好有先天灵参和扶桑树，院子灵气超浓，才勉强维持消耗。西河和孔宣在边上瞪大眼睛，都不敢待在院子里。他俩都是金仙，可我吸灵气的速度完全压制了他们。孔宣是元凤亲儿子，西河也是先天生灵，结果都抢不过我，只能另找地方修炼。然而我的突破还没完，九转玄功突破到第二转，肉身突破又带动了炼气修为，修为从金仙中期冲到了后期，本来就要突破了，积累也够，但突破后期后我感觉还没到极限。密室里功法运转更快，我像个无底黑洞疯狂吞噬灵气，取出的灵药化作洪流涌入，灵药小山飞快消失，我要下意识取出更多疯狂炼化。与此同时，东海之上海浪滔天，平静的海面突然出现巨大漩涡，磅礴灵气从天地间灌入东海，风云汇聚引来阴云，整个龙族都被影响，所有灵气都朝我汇聚，恐怖威压落在所有龙族身上。有龙震惊地说：“这是殿下在突破吗？”气息好强，像见到祖龙一样。东海异象足足持续了100年，100年后异象才渐渐散去，我也结束了这次闭关。闭关时对外界几乎没感知，时间感也没有，就像睡了一觉，所以外面异象我完全不知道。出来后我惊喜地感知体内变化，修为增长最让我兴奋，实力才是永远的底气。修为提升不说，九转玄功也稳定在第二转，现在肉身强度远超同境界。首先我是龙族同境无敌，现在又有九转玄功提升，光凭肉身就能和太乙金仙中期一战。孔宣看我出来不敢相信地问主人：“你这就金仙圆满了？”我走步去拍拍孔宣肩膀，说：“金仙圆满不是有手就行吗？”龙九也在外面，一见到我，龙九激动的行礼，眼里放光：“殿下您总算出关了。”我示意龙九起身，然后问他东部大开发计划怎么样了。龙九说：“胆知道我出关，大家都集中在大殿了，请我移步大殿。”进了大殿，所有龙族看到我都和龙九一个反应。殿中龙族齐齐行礼，看我的眼神满是臣服。恭祝殿下突破成功，殿下神威待世。等他们说完了，我才问东部大开发的事，提到这事，群龙更兴奋了，他们都得了巨大好处，和祖龙统治时比好处多太多了。原来他们都是穷光蛋，现在个个富得流油。这100年，平均每条龙都突破了一个小境界，龙族整体实力上了一个台阶。他们在家都教育孩子要记住我的好，没有我的计划，孩子哪能吃上万年灵药？听多了，我也知道了东部大开发的成果。当初执行计划，我就没想自己拿那些东西，除了特别少见的宝物，其他都分下去提升龙族实力。在我看来，那些东西比不上祖龙的积累，没必要。但在其他龙族眼里，这就是天大的好处。祖龙统治时太抠门，宝物都进宝库，龙族富是祖龙富，其他龙哪有什么资源？敖广笑着说：“殿下，现在龙族里还流传着个有意思的童谣呢，跟着祖龙混，一天饿3顿，没事吃点小棒棍，跟着殿下带，顿顿灵药饭，有劳有得附加汗。”我笑着看店里的表演，今天不需要说什么知道成果就行。就在这时，眼前又出现了系统选项：宿主已带龙族脱身龙汉大劫，到洪荒中一的大劫算什么？躲过初一，躲不过15。于是你决定，一愿由时间流逝维持现状，巫妖大劫还早，你选择啥也不干，奖励修行速度翻倍，努力修行然后锤爆一切。2稳妥的你决定提前布局寻找妖族，系统建议收了西河，把帝俊也拐回来，岂不美哉？奖励修为提升，血脉提升，妖族气运加深。3稳妥的你决定提前布局寻找巫族，也许肉身强大的你其实是巫族卧底了，奖励大男孩一道，剑法神通断阴阳。看到选项1，这次我真心动了，巫妖大劫还远，修行速度翻倍，等大劫来时我至少也是大罗金仙了吧。选项2，拉拢妖族，想都别想，妖族势力复杂，帝俊太乙都不傻，龙汉大劫后龙族还是第一势力，未来妖族想立妖庭，等于想做龙族主人，必然对龙族下手，这选项不考虑。看到选项3，我确实犹豫了，和奖励无关，而是这选项确实可操作。我现在练着九转玄功，凭这层关系，完全可以和巫族牵线搭桥，事半功倍。刚好我也想见识见识，直来直往的巫族是不是真那么铁憨憨？还有玄冥和后土2位娘娘，对他们的长相我也好奇了很。打定主意，我直接离开大殿，吾等恭送殿下。众龙行礼目送，我领了系统奖励，便直奔不周山。等到了不周山还没落地，面前空间突然波动，一个人影浮现，警惕地看着我。紧接着帝江皱着眉说：“龙族傲轩还有孔轩，这是我们巫族的地盘，请你们离开，我们不欢迎外人。龙族现在风头正盛，之前我和孔轩路过不周山时，他就记住我了，现在看我俩出现就想打人。我心里诧异，这是12祖巫之一的空间速度祖巫帝江，现在12祖巫居然才金仙境界。然后我问他是帝江对吧？我今天来是有事和你们商量。帝江语气很冲，敌意很大的说什么有事没事的，我们巫族没惹你们，快走，不然我不客气了。我只觉得莫名其妙，不愧是洪荒出名的铁憨憨，龙族现在这势头，到哪谁不给面子？这家伙倒好，一副钢铁意志的憨样。孔轩不满道：“你这家伙，我家主人找你有事商量，你什么态度？巫族祖地不许外人进，不管你们什么目的都不行。”帝江冷哼道。忽然他又改口，听说你们龙族很富，那你身上宝贝不少吧？接着帝江开口说：“本来我要赶你走，但你要给我些宝贝，我可以让你自己走出去，我不动手。”这话我就不爽了，真当小爷好欺负是不是？你觉得你能打过我吗？我要是不走，你能把我怎么样？帝江说：“打不过你，我就叫其他祖巫一起来。”我说：“那要是其他祖巫来了也打不过我。”这话让帝江愣住了，真在原地思考起来。等了一小会儿，帝江想不明白，他开始变得暴躁，大喊一声：“我不管，那就先打了再说。你要真能打赢我们，你想干什么就干什么。”我爽快答应。帝江直接出手，惨烈的白光刺破空间，直冲我面门。这拳要是打实了，我脸非得开花不可。毕竟祖巫也练肉身，我现在是人形肉身，没本体强，但对此我只是缓缓抬起来手掌抓住了他的拳头，仗着九转玄功硬接了他一拳，恐怖的力量像泥牛入海，化为无形。帝江傻眼了，他不可置信的再次原地挥拳，可又被我轻松接住。看来九转玄功第2转我已经超越同
重进巫族啊，本体力量会更恐怖。现在我肉身力量完全碾压，不管他怎么打都不是我对手。帝江只能在我压制下苦苦支撑，内心震惊无比，居然有人能在肉身上压制他。从我身上，他感受到一股熟悉的气息，那是我修炼九转玄功的气息，但他却把这当成了巫族血脉。在他印象里，这气息只有巫族才有。一个大胆念头在帝江心里冒出来，傲轩不会是我大哥吧？能压制他肉身还有相似气息，不是巫族是什么？比他强肯定生的比他早。是大哥。还没多想，远处传来声音：你什么人？欺我巫族无人吗？我皱起眉头，远处又来了几个巫族，看气势都是祖巫。祝融率先愤怒大吼，剩下的几个祖巫也嗷嗷叫着朝我冲过来，到我跟前后二话不说直接动手，根本不给我开口机会。这几位都是祖巫，肉身强横，还专往我脸上招呼，仗着身体强，一双双铁拳封死了我所有退路。我也被打出了真火，直接还手，双手抓住祝融和勾芒的拳头，身体一扭，把他俩砸向包围我的第三人。帝江这时也参与攻击，我根本不闪，抓着帝江当大锤子一下下朝祝融砸去。看来不把他们打服，根本没法正常交流了。于是我咬着牙说要打是吧？小爷就和你们打到底。说罢，我抡着帝江转圈，硬是在山上清出块圆形空地。孔仙赶忙躲远，生怕被波及。我暴打4个祖巫足足半个时辰，其他祖巫也过来了，但都围在旁边叹息。被打了半个时辰后，帝江连忙求饶：停，大哥，我服了。要不是祖巫身体好，早魂飞西天了。祝融几个也被打服了。我冷哼一声，松了手，说现在能好好说话了。帝江揉着脸说：怎么会有人肉身比我们还强？祝融提出质疑，那家伙真是龙族吗？我怎么感觉比我这祖巫还像巫族啊？其他祖巫纷纷开口是啊，跟他一比，我们这些祖巫跟假的一样。帝江猜测到他不会是流落在外的巫族吧？龙族绝不可能有这么强的肉身，他肯定是我们巫族的，肉身比我们都强，血脉肯定更好。我们要帮大哥认祖归宗，大哥肯定从小流落在外，不知道自己巫族身份，大哥太可怜了。帝江说着说着自己感动哭了，受他影响，其他祖巫全哭了。这些洪荒哈士奇智商绝了，对帝江的话居然没一个怀疑的。祝融也哭了，说可大哥不认怎么办啊？帝江建议到我有个主意，等会先不告诉他，骗他去盘古神殿，要是他能进去就肯定是巫族人，到时候有证据了，大哥肯定会接受的。和兄弟们商量好后，帝江转身朝我走来，看到我古怪的脸色，他又露出悲伤神情。殊不知我人都听愣了，甚至想告诉他们，麻烦你们密谋使小点声那位，不过现在这样对我很有利，要是坐实了巫族大哥身份，巫族不就到手了？孔仙在旁震惊，感慨自己跟对了人，连巫族都要认大哥，还好他先投靠了。帝江一本正经地对我说：大哥，抱歉刚才下手重了，咱们去盘古神殿谢谢。其他9个祖巫在后面也是同款表情，我还得装不知道，无奈至极。该配合你演出的我视而不见。一行人走得飞快，几息后传说中的盘古神殿就出现在眼前。听帝江说这神殿是盘古心脏所化，亲眼看到后就知道所言不虚，眼前的震撼无法形容。材质看不懂的木材，不认识的砖瓦，像人造又像天生，没有雕琢痕迹，花纹却做不了架。还没靠近，一股威压就落在我身上，但没多久石海里的开天斧碎片一震，威压就消失了。我猜刚才的威压就是盘古神殿的筛选吧，不是巫族血脉恐怕进不去。身后10个祖巫看我就这样走了进去，呼吸都沉重了。果然没错，他就是我们的大哥。我进去后先看到一块石碑，上面缠绕着零碎的道则，石碑后面是一个巨大的血池。帝江指着血池说那里就是他们出生的地方，不过盘古精血有限，生出我们12个后精血就耗尽了，以后只生大巫不生祖巫了。我点点头，不只是精血问题，12祖巫是命数，只能有12个。大殿里空荡荡的，就石碑和血池，殿外震撼，殿内却简单的很，但广阔如小世界的空间，中央湖泊般的血池，又不能说它普通。帝江站到我身边，深情地说：大哥，是时候告诉你了，其实你也是从这血池里出生的，比我们还要早。大哥你在外面受苦了，我骗了你，让你来盘古神殿，就是想看你能不能进来。这地方只有巫族血脉才能进，而你进来了，说明你的血脉得到了父神的认可。看着他自责的样子，我心头1万头羊驼跑过，但表面上还得装镇静。没想到我竟然是巫族人，你就是我的弟弟。这时其他祖巫也走进大殿，我的目光瞬间被其中2道身影吸引，玄冥和后土跟着来了。系统评分立刻显示他俩都是9分以上。前面的玄冥青丝垂腰，肤色雪白，明明身在巫族却娇小玲珑像的小萝莉，但意外的胸怀宽广。后面跟着后土娘娘，身高和我差不多，容貌不输西河，但气质不同，西河清冷，后土更像贴心御姐。看到2人我着实心动了，很快收回目光看向正中的石碑。大殿里就这2样东西，血池和石碑。血池对我没用系统会奖励血脉提升，那能带来好处的就剩这块刻满铭文的石碑了。我伸手摸上石碑，纹路粗糙天然，看了几段就知道上面是9转玄功，洪荒顶尖炼体功法，就这么大大方方摆着，想想也能理解，这大殿只有巫族能进，功法烂大街也无所谓。我仔细打量石碑，看向末尾时发现有点不对，记载9转玄功的碑文在某个位置突然断了，后文不完整，巫族传承的9转玄功竟然是残缺的。帝江毛着头解释，这上面是9转玄功，大殿到横不全功法也就断了，大概到第5转。没理帝江，我发现石碑里还有东西，竟能隔绝我的神识。我让帝江退后，直接取出太初剑，一剑劈开了石碑，动作快的帝江都没反应过来，巨大的石碑裂成2半，一块发光碎片飞出，直接钻进了我的识海。细细一感知，竟是一门神通，法天象地。帝江生气地问：大哥，你怎么把石碑毁了？其他祖巫也围过来，玄冥后土都皱眉，当任的大哥就把父神留下的宝贝毁了。我却笑了出来，石碑毁了就毁了，我这儿可有完整的9转玄功。说着我拿出一块竹简，用神识刻入完整功法递给帝江，劈开石碑得了法天象地。感觉还不止这些，因为识海里的光还没散，至于交出完整功法我很放心，巫族这情况懂的都懂。其他祖巫也愣住了，玄冥后土更生气，就算你是大哥，这事也不能开玩笑，2女
嘟着嘴以为我在骗他们脱罪。帝江探查过后赶紧把竹简给他们，并激动地说是真的，是真的九转玄功。玄冥后土探查过后同时脸红，不好意思地看着我说大哥，我们刚才还以为你骗我呢。帝江认真地说大哥，本来我们还有点不服，现在真服了，你该当我们的巫族之主。其他祖巫纷纷点头，你一个能打好几个，还补全了巫族传承，血脉也比我们强，甚至还能一个能打我们5、6个，你就是天生的巫主了。他们对我是绝对放心了，毕竟在盘古神殿血脉已验证过。玄冥后土听到这话，不可思议地看着我。其他祖巫回过神来，讲了刚才交手的事，两人对我的印象再次改变。初见只觉得帅，现在听说一个打好几个祖巫，好感直接变爱慕。又帅又强的男人谁能不心动呢？我已经习惯巫族的一惊一乍，表面很淡定，但心里乐坏了，这么简单就被认作巫族之主了。系统的选项等于直接完成。没等我想完，帝江硬拉着我坐到盘古神殿的主位上，然后带着其他巫族对我大礼参拜，正式确立了我巫主的身份。这时系统提示来了，选项完成，成为巫族之主，获得奖励大男孩1道，剑法神通断阴阳，一剑斩断天地阴阳，能灭肉身斩元神。听到完成，我心中一喜，看到背包里的大男孩，脸上忍不住露出笑容。之前对付凤族、麒麟族，大男孩威力可猛了，现在又得一颗多张底牌，心里更有底了。祖巫们看我高兴，以为我为当巫主开心，激动地议论着看大哥笑得多开心，他肯定很高兴当巫主，大哥那么厉害，以后跟着大哥混，巫族日子肯定越来越好，有大哥带领，巫族将来一定能取代3族成新霸主。看他们对我信心满满的样子，我有点无语，骗这群憨憨我都不忍心了，他们憨是憨了点，但算是我小弟了，不能看着吃亏。我略一思索，从混沌珠取出一堆天才地宝，很快在地上堆成了小山。祖巫们一看，全是10万年以上的灵根都震惊了。帝江等祖巫不敢置信的惊呼，他们从没见过这么多宝贝。等他们冷静点，帝江不解地问，大哥你这是？我摆摆手说这些都是强化肉身的灵药，你们分了吧，既然我是大哥就当见面礼了。祖巫们没想到我这么大方，感动坏了，但想到我也要修炼纷纷拒绝。这些祖巫看着憨，但对兄弟情谊看得极重，我拿出的宝贝放外面准得抢破头，但他们眼里没有贪婪，只有真诚，这反而让我更想给他们了。我神色严肃，拿出巫主的威严说道，如果还认我这个大哥和巫主，就别推辞了，现在洪荒杀戮不断，你们变强了才能保护族人。听我这么说，祖巫们不再推辞，感动的跪下道谢。我连忙扶他们起来，说都一家人别客气。扶到玄冥和后土时，牵着他们柔软的手，我心里一荡。梁宇显然被我的话感动了，水汪汪的大眼睛看着我，眼神含情。从他们温柔的眼神中回过神，我想起了还有个收服美女的系统奖励呢。玄冥后土容貌绝世，肯定符合。看着开心的12祖巫，我一本正经的提议，诸位兄弟，我觉得玄冥后土2个女孩子天天和你们老爷们混不太好，她们肉身天然弱血，不太适合专修肉身，不如先跟我去龙族，我试试能不能找到适合他们的元神修炼之法。听我这么说，直赏的祖巫们没多想，反而高兴的看着梁米。玄冥后土听说要跟我去龙族，眼中露出欣喜，然后两鱼脸泛红晕走到我身边，害羞的低下头说多谢大哥。收服了玄冥和后土，我也没在盘古神殿多待，向祖巫们告辞。听说我要走，祖巫们都露出不舍，虽然认识时间短，但我展示了实力，给了完整9转玄功和无数宝贝，赢得了他们的尊敬和认可。我笑着安慰他们说放心，我只是暂时离开，很快就会回来的。听我这么说，祖巫们才放心。等在殿外的孔宣连忙迎上，看到我身后的梁米，他一脸不解。我简单解释我现在是巫族之主了，后土玄冥以后也跟在我身边做事。孔宣傻眼了，不敢置信。后土玄冥见状上前一左一右挽住我的胳膊，傲轩哥的现在真是巫主了，以后整个巫族都听傲轩哥的，有他们亲自证实，孔宣不信也得信了。等到龙宫后，看着下方由无数宝贝堆砌的宫殿，梁宇震惊的瞪大眼睛，他们也算见多识广，但如此华丽的龙宫还是惊到了。带着梁宇进入龙宫，我在自己宫殿旁给他们安排了住处，留了一堆宝贝资源供他们修炼。蓬莱得的宝物太多，这些对我只是9牛1毛。刚安顿好梁米，系统提示音就响了，选项完成，收服后土祖巫，获得奖励身法神通神虚步。选项完成，收服玄冥祖巫，获得奖励洪荒版以息催熟剂3品。神虚步是身法神通，能暴增速度，自不用说，我主要看那3瓶药剂。狗系统又给什么乱七八糟的，我有点懵。取出1瓶看清说明后，我倒吸口凉气，吃惊的瞪大眼睛，这催熟剂竟然能催熟灵宝，这岂不是说我可以提前收获12品净世白莲了？想到蓬莱仙岛那株没成熟的白莲，我大喜过望。净世白莲能镇压气运，还是先天防御之宝，提前拿到手就多张护身底牌。我强忍激动，召来龙九直奔蓬莱仙岛。之前为掩饰仙岛启动了东部大开发计划，虽然是个幌子，但开发附近海域是真的。我和龙九到附近时，看到无数龙族在海面开山填海，一石巨岛，他们显出万丈本体，掀起滔天巨浪，威势惊远。一座座人造岛屿拔地而起，护卫在蓬莱四周。这么多岛屿混着，蓬莱仙岛就不起眼了。除非像我这样进出过海际位置，否则想找到它难如登天。看着热火朝天的龙族，我满意点头。之前的劫难让龙族更团结，更懂珍惜眼前。见到我，龙族纷纷恭敬行礼，他们看我的眼神充满感激，知道是我带龙族脱节蒸蒸日上。我对他们微笑点头，然后飞到蓬莱仙岛外，然后调动法力和仙岛先天静止共鸣，瞬间一个灵气门户出现在眼前，用催熟剂催熟灵宝太惊世骇俗。为保密系统自然不让别人跟着。进宝后，我瞬间出现在山顶，又看到了那个圆池子和池中摇曳的白莲。宝物有灵，白莲感应到我到来，欢快的摇晃起来。我虽不是第一次见，还是难掩激动。它和灭世黑莲同级，更能稳固元神，净化一切，修炼事半功倍。我压下激动，取出1瓶洪荒版以息催熟剂，飞到白莲前，打开瓶子，把绿色液体倒上去。接着神奇的事发生了，催熟剂倒上去，原本含苞的白莲肉眼可见的飞快成熟，
花瓣徐徐打开，露出里面清脆的莲台。轰的一声，白莲彻底成熟，强大的灵宝威压席卷四方，洁白如玉的白莲散发万道霞光，仿佛能净化世间一切污秽。然后我伸手按在成熟的白莲上，元神狂涌进去，想炼化它。以我现在的实力，炼化这种至宝要成百上千年。白莲感应到元神侵入，光芒大放，本能抵抗，但察觉我的气息后，灵气散去，任由我元神进入。宝物有灵，他知道是我帮他提前成熟，便主动臣服了。直到在核心留下元神烙印，我还不敢相信，我竟然这么轻易就炼化了净世白莲。意念一动，白莲飞起，落入我手中，感受着掌中宛若一体的12品净世白莲，我激动的差点叫出来。炼化了净世白莲，它的妙用也传进我脑中。我试着灌入法力，白莲光芒大放，一道白光照瞬间照住了我，光照能随我心意变大变小，外面的神通法术法宝攻击全被它挡住，而且白莲还能稳固我的元神，净化负面影响。待在罩子里，诅咒不误都伤不了我。闭眼胆受了下，这罩子防御超强，只要我法力没耗光，大罗金仙以下都破不开。我实力提升，罩子还会跟着变强，这防御太牛了，不愧是先天至宝。我睁开眼藏不住喜色，有了它在洪荒总算有点自保之力了。当然我的孝子杀手锏召唤祖龙还留着呢。这时远在天魔山的罗侯正怒火冲天，他咬牙切齿的大骂该死麒麟族全是蠢货吗？龙族那么简单的离间计都看不破，现在龙族懂的，凤凰麒麟打成一团，我亿万年的布局要完，不行，不能让龙族捡便宜。他决定去化解凤族麒麟族的矛盾，让他们继续打龙族，只有这样才能把龙族重新拖下水。想罢立刻飞向凤族，凤族这边元凤感应到罗侯来了，赶紧出关迎接，说道罗侯道友来我凤族何事？罗侯劈头就骂元凤，你们都被龙族耍了，那傲轩用的是离间计，你和史麒麟都看不出来吗？元凤气得脸通红，但想到罗侯实力，只能忍着说罗侯道友你想怎样？罗侯说出目的，你们凤族麒麟族立刻停战，一起去打龙族。元凤拒绝着说不可能，我们打出真火了停不了战，更别说联手。罗侯开出条件说这样吧，你们停战打龙族，我不但再见你灭世黑莲，还送你1000株10万年灵药。元凤听后眼睛亮了，这可是1000株10万年灵药，最近伤员多，这些药正好用，于是便说只要麒麟族不惹事我们就停战，然后带人去东海打龙族。闻言罗侯满意，离开前往麒麟族，同样威逼利诱下，史麒麟也答应停战。两族虽然停手，但仇结深了不可能再合作，不过对罗侯来说水饺浑就行。之后元凤立刻召集凤族大军，他显出数千丈凤凰真身发出尖啸，凤族纷纷聚集。元凤盯着东海方向，眼中冒火着说孔宣，你这逆子竟敢到处骂我，这次非把你千刀万剐。想起孔宣的诋毁和龙族的嚣张，他就杀机沸腾。这次打龙族不只为罗侯，更多是他自己想打，就算没约定他也要动手，必须逼龙族交出孔宣，既能解恨又能让龙族丢脸重振凤族。元其后元凤一声令下，带着大军杀向东海。